你有没有过这种经历？在上周日的教会里，小吴干了一件他自己觉得大逆不道的事儿，他睡着了。不光是睡着了，当牧师讲到高潮，大声说地狱的火湖时，他竟然还特别应景地发出了一声拖拉机启动般的巨大呼噜声。等他流着口水醒过来，发现全教会的人都扭过头盯着他看，那一刻他觉得自己彻底完蛋了。但他不知道的是，正是这个尴尬到极点的瞬间，反而让他意外地撞见了上帝一个极其温柔的人像。让我们说实话吧，那一刻这个念头确实从小吴的脑子里闪过，倒不是说他不敬钱，恰恰相反，他每周都来，风雨无阻。但问题是，他真的听不懂。所以啊，当他的身体还坐在教堂的椅子上苦苦挣扎时，他的意识早就飘到了一个堆满了牛排、甜点和海鲜的自助餐厅里。你想想那个画面，他正大快朵颐，口水都快流下来了，然后灾难就这么发生了。其实小吴是个典型的社畜，就是上班族了。为了赶一个项目，他已经连续熬了3个通宵。他是拖着一个像行尸走肉一样的身体来到教会的。为什么非来不可呢？因为他心里有个声音在说，我必须去，不去就是不爱主。这是一种他自己给自己的压力，一种必须表现的完美的压力。你看啊，台上牧师讲的激情澎湃，但这些词儿，什么属灵的旷野呀、恩典的浇灌呐，对小吴来说就跟天书一样。他努力睁大眼睛，想跟上思路，但这些神学名词就像一首首催眠曲，让他感觉自己被隔绝在外，特别孤单。这就是小吴心里最真实的声音。他偷偷瞄了瞄周围，看到那些频频点头、认真做笔记的弟兄姐妹，心里那种自责感就涌了上来。他不敢问啊，因为他怕自己一开口就暴露了自己有多不属灵。为了掩饰自己的格格不入，小吴甚至还学会了一项绝技，叫做属灵式点头，就是闭着眼睛，每隔几秒钟就深沉地点一下头，嘴里在含糊地嘟囔声阿门。说真的，他不仅身体累，心更累，就像一个演员，明明累得要死，还要在台上强撑着，装作精力充沛的样子。就在讲道进行到最高潮，所有人都聚精会神的时候，牧师的声音突然像炸雷一样响起，而这恰恰就是悲剧发生的前一秒。就是这一声惊天动地的呼噜，打破了一切的伪装。他的面具啪的一下碎了，他所有假装努力的样子都在这一刻化为了泡影。小吴猛地惊醒，手忙脚乱地擦着嘴角的口水，一抬头正好对上前排大妈回头怒视的眼神和旁边招待童工紧锁的眉头。那一刻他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他觉得自己就像个小丑，甚至心里想，以后再也不来教会丢人了。聚会一结束，小吴就低着头，准备像个罪犯一样悄悄从后门溜走。他心里已经做好了最坏的打算，就是被牧师当场点名批评。结果呢，牧师竟然笑着向他走过来，拍了拍他的肩膀，说了这句话。小吴当场就愣住了。牧师接着说，神要找的不是那些表现最好的信徒，而是那些愿意来到他面前的人，哪怕是疲惫不堪的人。这句话完全颠覆了小吴的想象。牧师这番话让小吴回到家以后，开始重新思考一个他从小听到大的圣经故事，一个关于耶稣最亲近的门徒们在最关键的时刻同样掉链子的故事。你想想，在客西马尼园，那是耶稣一生中最痛苦、最挣扎的时刻，他最需要有人陪伴和支持。结果他最信任的那3个门徒，彼得、约翰、雅各，全都睡着了。而且还不是一次，是叫醒了又睡，睡了又被叫醒。那耶稣是怎么回应的？他发火了吗？他有没有说你们这几个不争气的家伙？没有，他只是非常温柔地说了这句话。这句话里没有一点责备，全是理解和怜悯。小吴突然明白了，上帝根本不是那个拿着教鞭时刻监督你的严厉班主任，
他更像一位父亲，看到自己实在太累的孩子睡着了，只想过去为他轻轻盖上一条毯子。这个全新的视角，就像一束光，引导着小吴在圣经里发现了一句古老的预言。而这句经文可以说是完美地描绘出了上帝那种令人惊叹的温柔品格。就是这节经文，这是对将要来的那位救主弥赛亚的预言。咱们来深入地看一看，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在古代呀，芦苇这种东西很便宜，一旦被压伤了，基本上就没什么用了，人们会直接把它折断扔掉。而油灯的灯芯呢，如果快烧完了，就会开始冒黑烟，呛得人难受。一般人为了省事，也就噗一下吹灭，换根新的了。所以你看，这个对比就非常清晰了。这个世界的逻辑是什么？是优胜劣汰，是把那些没用的破碎的东西给扔掉。但上帝的逻辑呢，恰恰相反。当你觉得自己毫无价值，就像一根被压伤的芦苇；当你的信心特别微弱，就像一盏快要熄灭的灯火时，他不会把你扔掉，他反而会小心翼翼地把你扶起来，温柔地修复你，为你加油。你的软弱恰恰就是他恩典的入口。小吴的故事告诉我们，我们真的不需要用完美的表现来换取上帝的喜爱。现在，我想邀请你，让我们一起花一点时间，为所有感到疲惫、感觉自己撑不下去的人做一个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当中有很多人就像小吴一样，身体很疲惫，内心很枯干。我们努力的想要表现得很好，却常常觉得力不从心。主啊，请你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放下所有的伪装，让我们真实的知道你接纳我们最真实的样子，哪怕是那个会在你面前打瞌睡的样子。求你赐给我们真正的安息，这个安息不是靠我们的努力得来的，而是单单在你温柔的同在中找到的。我们这样祷告，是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所以今天分享的关键点是什么呢？我想就是上帝不看你的眼睛睁着有多大，他看的是你的心是不是向着他。有时候承认自己的软弱和疲惫，不装懂，反而更能靠近神，把我们最真实的状态摆在他面前，这本身就是一种最深刻的敬畏。那么你的故事是怎样的呢？你是否也有过类似的时刻，在教会里，在你的信仰生活中，其实感觉很累，却一直在假装自己很刚强？如果你愿意，非常欢迎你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经历，也许你的故事正好能鼓励和安慰到另一个也正在打瞌睡的人。如果今天的故事触动了你，欢迎你将我们的分享带到你所在的教会和团契中，和大家一起讨论。也请记得关注逐字逐句学圣经，开启小铃铛，给我们点赞和转发。好了，我们下个故事见。